7点49分，带您关心17岁的瑞典环保少女桑伯格，她也疑似感染武汉肺炎。她24号在 IG 上表示，日前她跟爸爸到中欧展开火车之旅，但是回国之后发现自己出现了倦怠、颤抖、喉咙痛，还有咳嗽等症状。而她爸爸的症状则是比较严重，甚至还有发烧。但由于他们的症状相对来说比较轻微，因此按照瑞典的法令，他们是不符合接受筛检的标准，因此他们都没有受检，只是在家里头自主隔离。桑伯格表示，他已经自主隔离大约2个星期了，基本上已经康复，请大家不用太过担心。